10月8日，黄晓明 baby 举办婚礼一周年纪念日，两人通过微博宣布 baby 怀孕的喜讯。baby 与小明哥即将迎来属于他们的第一个孩子，没有什么比期待一个新生命的到来更让人激动和惊喜。然而又一波狗粮撒来，正在旅游的黄晓明和 baby 大秀恩爱，不仅在海滩比心，更双目对视，满脸幸福。不得不说，小明哥真是浪漫啊。